君子之争对抗赛中，两组家庭需完成一组抢答题，抢到并答对则自己得分，答错则对方得分，率先获得四分的家庭获胜。刚才呢，我们有两个家庭都先后通过了我们家有诗书挑战赛，他们现在站在各自的擂台上，马上进入今天我们的第二个环节，叫君子之争对战赛。咱们这个父女俩能够比赛之前送给我们的小兄妹一首诗，我就送他们一句：慈恩塔下提名处，十七人中最少年。谢谢。哦，子熙跟玛利亚如果送一首诗送给你对面这位叔叔跟姐姐，你们会送什么？我们是小荷才露尖尖角，你们的岁数比我们大，还请手下留情。好，谢谢。妹妹，把刚才那句诗给背完好吗？背完，你自己背。自己背。不开心了啊？没事啊，这个玛利亚一定记住，在这台上要玩的开心啊。好，那么下面我们就要开始今天的君子之争对战赛。你们所面对的是一道寻字变文题，我们先出第一题，请看题。一共是九个字，先出了一个呼字。第二个字是儿，位于上句的第二个字。学而时习之。音云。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恭喜你，答对了，获得一分。请看题，一共十个字，第一个字是无，第二个字是风，刮风的风，什么风？什么什么什么？第三个字是夜，紫红前云。云。这句应该是随风潜入夜，润物细无声。恭喜你，再次答对了。我要表示抗议，我要为玛利亚说话啊！玛利亚都还没来得及认字呢。对呀，她都是通过听妈妈读给她诗歌听，她来学习的呀。是。主持人，我有个提议啊，您说。刚两位老师也说了，我们这个。是君子之争，所以我觉得爸爸就往后撤一步吧，让我们三个，相对来说同龄的小朋友来。我不带你玩了。好，真有君子之风。周杰伦说过听妈妈的话，那么我这边说听女儿的话。好，那我就接受于云的这建议，这样比赛也更公平一些，好吧？子熙，你要加把劲儿啊，帮助妹妹，我们共同来回答。因为我是来按的。你是来按的哦。对。你怎么知道能不能按得下去呢？我按过呀。你按过了？我试了。但是你万一答错了呢？万一你按了你哥哥不知道怎么办呢？他会轻轻地按一下我胳膊，我觉得这段要按呢。哦，哥哥给他传递个信号。太好了。兄妹俩，希望你们配合得更默契啊。来，我们下面来看第三道题。第一个字是月，第二个字是人，第三个字是词，第四个字是花。
云云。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。恭喜你。子熙是真的不知道这个答案。妹妹听过这首诗吗？故人西辞黄鹤楼，烟花三月下扬州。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哎，好，好。这妹妹还是有功力的啊！希望下面的题你能够抢答出来。来，我们来看第四题。昔孟母，择邻处，子不学，断机杼的机杼是指：一、木质的戒尺；二、织布机上的梭子；三、竹简。哎呦！玛利亚抢到了，请回答。织布机上的菌子。恭喜你，答对题啊！只不过有一发错了啊。织布机上的梭子。岁月如梭，来往穿梭。梭子，所谓的断机杼，这个梭子另有所指。哦。孟母所裁断的应该不是那根硬邦邦的木头梭子，而是它已经织成的布匹。还有一种说法呢，断机杼的意思是把这个梭子啊，从这个经纬线里给抽出来，抽出来后不就织好的已经散了吗？那也就教育孩子什么呢？不能半途而废，要持之以恒。既然开始了，就要坚持下去。学习最要紧的是恒心。好，我们下面再看下一道题，请出题。贺知章《回乡偶书》中的少小离家老大回，这个诗人为什么而回乡呢？三个选项：一、结婚；二、养老；三、种田。抢到了，请回答。二、养老。恭喜你，回答的是。干得好。你为什么不回答他要回家结婚呢？因为少回乡偶书，少小离家老大回，他已经老了，老了还有哪个女的愿意跟他结婚呢？恭喜你们。现在是3-2啊，云云有3分，我们王子熙跟玛利亚咱们扳回了2分。看，还有一题，请出题。成语“当仁不让”出自以下哪部典籍？一、孟子；二、论语；三、老子。又是这新回答给抢到了。好，请你回答。我觉得应该是三、老子。哎呀，非常遗憾，正确答案应该是论语。云云虽然没有摁，但是你已经拿到了这一分。好，我们恭喜李继华跟李云云获得诗诗内容，请进擂主室。孟子，你刚刚表现妈妈看到了，太厉害了，我是你的粉丝。谢谢。这道题咱没答对，妹妹会责怪哥哥吗？不会。我能申请抱一下玛利亚吗？你同意吗，玛利亚？不同意。小孩子有个性。我刚才有脑子里突然有一下，我刚才说，哎呀，玛利亚能不能让我抱抱？我突然恍惚，我觉得玛利亚会回我一句，男女授受不亲。如果回我一句，我立马趴在地上，太可爱，太可爱了，太可爱。谢谢你们。
下面要通过羽商的流转。